我愿意和你将错就错。你闹这么一出，就是为了带我来看日出啊？初见若缱绻，誓言说不会就继续书卷，是不是就不会痛苦？魂惊夕阳寒眠，心有喜就算我知道我们俩的相爱是错误的，你的真实身份是牺牲生命，月宗是你的仇人，你的父母的族人全部随他们之手，然后我们呢我许峰和月族此命，绝不会答应月尊和一个带来灾祸的仙族女子在一起。尊上三思，仙族虚伪薄情，居心叵测，实乃红颜祸水，望尊上斩断孽缘，一家回宫啊！仙族女子害得我十万将士无法回归，死不足惜啊！尊上反而对她宠爱有加，狐媚火烛，断不能留。但是呢，我也知道我们这一辈子很短，但是所以我还是要坚定地选择你，和你相爱。他不会带来灾祸，相反，没有他，才配得上当我苍岩海子民的月主。十万将士也是不贵，少一点敌人不惧，这是他跟你在一起的代价，也是跟月族子民的交代。东方青苍，你愿不愿意跟我成亲，做我的丈夫？我保证，我会好好对你的。这一辈子，我只会喜欢你一个人，无论发生什么，我都会一直陪着你，不离不弃。我自愿入伏居洞，一来是我不愿意眼睁睁看着我爱的人为了我兄弟戏墙，受人指摘，无法给子民们一个交代；二来说我年轻怕重，弱不禁风，不能承受月族百万年来的仇恨与痛苦，那我怎么能怎么配成为堂堂正正站在月尊身边的月主？我族千万子民一直恪守祖训，还从未有过先例呀、本座这次破了这个先例。你是月尊，我是仙子，我们原来永远都不可能在一起的。既然做了这个选择，我们就要为此付出代价，经受考验。所有的代价，所有的考验，本座一个人受就够了。那怎么能行？刚才你也看到了，要真的是这样的话，外面那些人，他们怎么可能心悦诚服地接纳我，认为我是配得上你的人？夫妻之间没有尊卑高低，只有荣辱与共，生死相随。无论发生什么，我们都要一起面对。就是说，我们的人生一辈子就是很短暂，如果有什么自己想做的事情啊，就开心的去做吧。